的说，怎么今日太子家那花家来的幼女直接扔到西郊的荒宅子里去了？真的？嗯。哎，我跟你说，我听我爹说，这次花家就是陛下授意，太子才敢如此嚣张。是吗？嗯。花家功高盖主，又在边关不肯回来，那陛下肯定忌惮呀。这次花家呀，要倒大霉喽。你说什么呢你？跟谁拍桌子呢？我什么我？你什么你？哟，原来是行为粗鄙的乡巴佬。瞧瞧这身打扮，十多年前都没人这么穿了吧？何时金陵院什么人都能放进来了？连家门郡主都敢得罪，你家小姐没事吧？不仅说我花家，还敢嘲笑我的妆容，简直欺人太甚。哎呀，这位姐姐，你好凶啊！哼，都把我们给吓到了。姐姐，我是你家明奶奶，你又是哪来的乡巴佬，敢这么跟我说话？这玉京的贵女都像姐姐这般嚣张的做派吗？居然在大庭广众之下议论花家。加冕君主何等做派，这可是玉京城内的女子都争相效仿之人。所以我就算说了花家又怎样呢？这花家恐怕……姐姐，我见识短，不知道这样算不算作是妄议。